满满都是膏啊，太肥了吧！就是喜欢这个季节来赶海。朋友们，好久没来赶过海了。今天最大潮啊，来抽皮皮虾的，是那种斑马皮皮虾。距离上次抽皮皮虾已经过了1年的时间了。对，现在难得是白天的潮水。你看我们这么冷的天气都来，我爸妈说太冷了不敢来。前2天还穿短裤短袖，今天又穿上羽绒服了。我服了广东的天气。我感觉今天比过年还冷，10度啊！这么冷的天气，能有皮皮虾吗？应该会有皮皮虾吧？你现在又有个名字哦，大家叫你空军司令了吧？去哪都钓不到东西的。但是我能挖到东西。这么冷的天，小朋友也都在这海里玩呢。看你家的发野螺，在上面鼓起来，真的有螺茧呢，就是太小了。你找那些凹凸不平的地方就可以了。毛哥好像，看他吐着个大手头在这里，这活，哎呦，我还以为死了呢。这是丁螺啊！你看它的那个东西伸出来，看到没有？真的耶，这是活的。这种黑色的丁螺就是活的。第一次抓到活的丁螺，大家都找到了。你的皮皮虾洞呢？找不到皮皮虾洞啊！太冷了，皮皮虾都缩回去了吧？这什么？应该是有一个吧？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开张了，开张了。哪也没有，都毛鬼了，你看。哇，这么大一个！是啊，这个应该是皮皮虾洞了吧？看它在不在家。他出远门了，可能。哦呦呦！一般一个洞都是有2条的。这个单身的吗？他老婆不在家。想要抽皮皮虾的朋友们，能戳得下去的就皮皮虾洞。来，看见他在家不？在家哇，2条，蛮高的。怎么2条母的在这呢2条，一条公。哦，1条公，那条母的。继续找，还是有皮皮虾的。哇，2条，3条，有1条，怎么有3条啊？你看这蛮高。你看这只有高了，很久没有吐过这么深的潮水，都是蛮高的这皮皮虾。学长就是一直心心念念的想来抓这个皮皮虾。皮皮虾好吃啊，又甜。之前去西门那就是为了吃这个皮皮虾的 Plus 版本嘛。这个虾拿来煲粥啊、椒盐都超好吃的。是啊。多抓一点，我们抓回去给叔叔阿姨吃。好，再来一条。哇，蛮高。哇，这么黄啊！怎么都这么肥？这个季节就是肥。这个这么大。哇，一条。这个洞怎么这么大？哇，这是。哇，看到没有？又是蛮高。它在卧沙呢，看，它就是这么抓洞的。哇，这边地都是，这里哪里都是洞啊！看，好多。快点，我们多抽也看能不能抽1斤回去。好，在这里。它在吃沙虫。这不是沙虫吗？这么多膏啊！这膏要漫出来了。全身只有膏了，抽完就可以马上又来一个。哦，累了。来抽一下就累了。抽皮皮虾好需要体力的。都是蛮高的，抽出来的。这里也是洞，这里也是洞，这里也是洞。这个只要有洞的可以抽一下。我发现天气冷的时候来抽还比较值哦。是啊，这个时候人少一点点。哇！哇！这一条满满都是膏啊，就是喜欢这个季节来赶海，皮皮虾最肥的时候。就沿着这个沙滩一路抽过去，肯定能抽到很多。又来2条。朋友们，你们吃过这种斑马皮皮虾吗？长得好像那个虫子一样。市场上买不到哦。这个产量太少了。看这边有好多人，好像是在抽血虫吧。这里有好大一个洞啊！快来！啊，哇，这么大！哇，2条，好肥！越大的洞越肥哦。1、2、3，皮皮虾的洞是很漂亮的那种，圆圆的，戳一下能戳进去的那种，就是皮皮虾洞了。累了。让我来试一下。算了，你一个不行。哇，2条！哇！都是蛮高，好爽今天。所以要不惧严寒才能解漏。朋友们看这里像不像抽皮皮虾的痕迹？其实不是哦，这是这边当地人抽血虫的，也要卖到180块1斤呢。来，学长你休息一下吧，让我来抽。来，你也试一下。这么难拔呀？是啊，往下用力抽，拔起来，快点拔起来。太难了吧？没有，我来抽不动。抽我。我真的拔不起来呀。可以了，不用抽那么深。有没有？怎么1条都没有啊？没有，我来吧。我抽不到。这里的洞都是连环的，抽一个又有好几个。看这1条多肥。来了。哇，来1条了。2条。2条还有。哇，这里还1条母的，抽都抽不完呢。这边海的皮皮虾都是你的，只要你有力气。好肥！哎呦，咬你了！好痛啊！啊！觉得我们现在在哪一个海边啊？我们现在在南山岛的沙腰灯塔这里。每片海它的特产都不一样哦。对，这边就只能挖皮皮虾，还有血虫。这草潭那边是有一些贝啊什么的。哇，一下2条出来了。红的发成。居然就是干活的，我就在后面提桶。过后援就好了。这好像是皮皮虾的卵。长这样子了，放回去它还能活吧？放回去。来吧，嘿嘿，哎呦，别跑哦，小靓仔。这种就是公的，但里面有那种黄膏，超甜。又看到一个海星，看这个海星的触手在动来动去。这个好洞好大。好了，这里1条哇，好大呀！这个是大老黑呀，这条比手指还粗了。大家一边抽虾赶海，要一边看它涨潮的趋势。如果它慢慢涨起来了，你们就要赶紧往后退了。哇，你看那条血虫，这条血虫值1、2块钱了吧？80一斤，这个鱼很爱吃的。我们要出去了，涨潮了。那我这样随便一次，真的就挖到了一个贝哦，就这样戳，又挖到一个白色的。这位大哥，这个就是用来抽血虫的。哇，这里好深，好用力的。看看有没有？多少钱1斤啊？血虫？
85一斤，这已经1斤多了。他们皮皮虾都是不要的，就让学长来解肉了。哇，这个皮皮虾在这里做那个什么仰卧起坐呢？做不大了，毛哥大哥不要，给我扔过来了。我在这儿，好大，把它抓起来。哎呦，马上就合起来了，2个大螺，好漂亮啊！趁着天黑之前赶紧抽哦。看学长一下子挖这么多了，你在这里加油哈，我去看一下有没有螺茧。哇，好大一个啊！有我脚这么大的贝壳。现在雪虫都聚集在这一块，看这块地都被翻遍了。咦，这个是不是啊？怎么给我又找到一个？走之前又发现一个。好，够了，好事成双。天黑了，当地人打着头灯继续抽。学长抽到多少啊？抽到了一些。那一个螺不知道什么螺来的。什么螺都给你抓到，就是一级它有水，好像是猫眼螺是吧？这个螺可以吃吗？哇，好多哟，都是蛮高的。这里应该有1斤了哟。看我的，逛了1圈，走了1-2公里的收获。就这里啊？还是帮我提桶抓皮皮虾好。回去了。回去怎么做啊？回去叫盐。到了，来回3个小时吧。这个邮费回本了没有？拿去给叔叔阿姨品尝一下。哎呦，抓到没东西没有？哎呀，这么期待呀！哇，这么多啊！哇，叔叔说我要再知道这里抽皮皮虾，我就去了。我以为去挖那个螺，真的不想去。没事，下次我们再去。哟，好多哟，有好多有高的，你看红红哦，个个的还活活的呢。阿姨不怕它夹你啊？我的皮太厚了，这里有1斤的吧？不止1斤了吧？把这几个螺也给它蒸了。蒸什么螺？准备好盖子了。还在这里跳呢，一大锅，好多了吧？值不值邮费200块的而已。应该这么多了。这个螺能不能吃啊？如果是剧毒的呢，你不要吃。阿姨怕这个螺有毒，我还以为是壳呢，这么硬，原来是它的肉。超有嚼劲，好好吃，不要吃，跟嚼皮鞋一样的感觉。不知道敢不敢吃，吐一下吧啊！金黄的。好硬哦，哟，硬到啊，做这么多，好厉害的。我爸以为要跟我们去挖螺，他不去。做皮皮虾的时候不叫我。这是第2次的复大了。要免他不会多好吃的。哎呦，做盘啊，哎呦，来的刚好哦。有吃的我闻到了。椒盐皮皮虾出锅，你的手臂酸了没有？没有，我都没想到能抽那么多。吃那些皮皮虾都补回来了。一大盆哦，这个肯定是蛮高的，哇你也是蛮高直直的。都是蛮高的，你看我剥开来，哇，高的里头就高，怎么样？跟那个蛋黄月饼一样。这样弯的就有高，发现有没有？哇，往往的高啊。太好吃了，快去约我。下届就是1个月后了。这么久啊？母一家鸡。不然我也不这么冷就去赶海。香到手都停不下来呀！哇，它是有高的，那也买不到的吧？只能自己去抽才能吃。辛苦学长啊！看这一条都是高，哇，红红的就是高矮的，这个虾本来就不是很大。我的菜都高，你看，哇哦，肥哦！给你吃了，你吃，阿姨你吃，你吃了，没有高都好吃。温柔很甜。亮油亮的，好多膏啊！看小文做的美甲好不好看？第1次做，看着有点看不习惯。怎么想着去做美甲呢？阿姨，下次带你去做啊！我不做，我每天要拔草。没事，不耽误的。看这一条啊，来干杯！哦呦，你有这么多膏啊！哎呀，看这一整条，太香了。